是万万没想到，绝命法官看到12集竟然有这么大的反转。我是故意去撞那个人渣的，故意？我是为了我妈妈。原来就在半年前，秦玉审判韩奎龙的时候，韩刚为了报复，竟然强奸了秦玉的妻子。我永远都不会忘记那个人渣的样子。当时因为每天都要审理案子，他根本就没有机会知道这件事。妻子也是把这件事隐瞒了下来，而且不让秦一伟把这件事告诉秦玉。只是第二天妻子过不去自己那一关，最终选择了服安眠药自杀了。有一天我在街上见到他，他竟然带着妈妈的项链，我马上开车跟着他，我要他死，我要报仇啊！在这一刻，我终于明白之前秦一伟为什么要去医院杀韩刚了。这一切都是为了复仇。而秦玉在得知真相后，他也从抽屉内拿出来阿威给他的那把枪。只是他要复仇的话，难道要在医院动手吗？而另一边的秦一伟已经进了监狱，同时韩家也为了杀掉秦一伟，还派了很多人进入监狱。也就在秦一伟单独在卫生间的时候，他的身后忽然有人死死地勒住了他的脖子。就在秦一伟快要窒息的时候，警方安排保护秦一伟的警员出现了，不然后果真的不堪设想。而这也仅仅只是秦一伟来到监狱的第一天。与此同时的医院内，秦玉拿出枪已经瞄准了韩刚，只是他忽然明白，他必须要保证秦一伟的安全的情况下才能杀掉韩刚，所以他暂时放弃了。很快针对秦一伟的审讯已经开始了，加上秦一伟有自首和初犯的情节，以及秦一伟所在的大学50位师生的求情信，最终法官宣判秦一伟入狱12个月。也就在秦一伟这边入狱后，秦玉的对头卢维德法官变相的利用媒体攻击秦玉，而秦玉反而认为这是一件好事。你怎么没有反应？你任由他们骂？他这么做反而让伊维更安全，他知道利用媒体，那我们也可以。而沈宁作为退休的法院院长，他的话语权还是有很大的含金量。于是他们也召开记者会，呼吁媒体以及相关部门应该制止监狱的暴力事件。而黄议员很快就明白了沈宁的做法，他听完记者招待会后，就去监狱看望了秦一伟。在临走的时候，他也接受了媒体的采访。我不认识秦法官，但从他过往主审的案子，我觉得他是一位大公无私的大法官。只是他这么做的目的真的只是这样吗？而另一边的秦玉已经开始了复仇计划，同时他也得知韩刚发生车祸后经常出现癫痫的状况，而且他们还请了神父帮韩刚驱邪，所以秦玉准备在教堂动手。在此之前，他找到了阿威的妻子莎莎。自戚长荣死后，他的手下虽然没有掀起太大的波澜，但是莎莎是最后一个见戚长荣的人，所以莎莎的处境也很危险。我会安排你离开，过了星期五可以吗？还有什么比现在这件事情更重要？因为那天有个人要死。只是星期五的教堂内，秦玉真的能亲自复仇杀了韩刚吗？